学习导读。那在导读之前呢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上哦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而彼业。若将妄语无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探行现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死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央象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肃然惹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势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。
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珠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谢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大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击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簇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一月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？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顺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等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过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慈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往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意不觉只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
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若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违越枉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贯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灯最洁。为魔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戒海中沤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